今天来到杜拜的 City Walk， 今天带大家来看到的是这个加农炮。因为呢，我们现在其实正值斋戒月，斋戒月就是大家知道他们从太阳升起到太阳落下不能吃不能喝，但是在太阳落下的时候他们可以开吃的时候呢，杜拜有一个传统就是会放加农炮，所以呢，当加农炮大发射的时候呢，整个城市的人民呢就会知道，哇，可以开始吃饭啦。那这是为什么呢？Right。所以呢，大概是好像在几百年前，从埃及的时候呢，有一位统治者呢，他就不小心在斋戒月傍晚的时候就放了一个炮，然后呢，大家就以为，哇塞，这个统治者也太贴心了吧，居然用放炮的方式来跟大家说可以开始吃饭了。所以呢，这个传统就一直延续至今啦。所以我们等一下带大家来看看加农炮放大炮的时候长什么样子。所以呢，我们要来躲远远的来看这个。Are we excited? Are we?Are we? Excuse me? Talking to me? It's not that bad. Those leaf is still standing. It's good. Yay! 结束，这是蛋壳。有没有结婚？然后呢，整个城市就会恢复了生机，大家就会开始放音乐，大家开始吃东西。